Are you tired of masks? 在公共场合打盹，只能用帽子或是眼罩遮挡光线吗？现在有了新选择。The snazzy way to sleep while you travel.这就是全美现在最古怪的好睡商品——时髦面罩，超大的布遮住整张脸，戴上它随时随地都能好眠，而且鼻子还有留孔，不怕睡到一半会窒息。此外，它还有一个意想不到的好处，就是可以遮丑。To look at you with your mouth open while you sleep, or 虽然标榜时髦，不过这造型实在是有够奇怪。What is that? A big bib? What's ridiculous?记者实地测试，旁边这对情侣看到了，反而觉得他在搞笑。而这老先生的表情好像是看到鬼一样。地铁上这老兄的反应则是超级酷。Would I be able to ask your opinion about this? What? 戴着面罩啪啪照还没关系，不过有网友倒是提醒别戴上飞机，否则会被当成恐怖分子。看来这搞怪商品比畅销热卖恐怕还有一段距离。